我姓易，也是中国人，是我把你送到医院里来的。你是来参加设计比赛的吗？出现什么状况了？把自己弄成这样。 不知道是个什么样的设计。哎，师姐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就是想过来问他为什么要这么做。嗯，这个问题我觉得可以不用问，因爱生恨，他就是想报复叶嘉诚。走，你。走。哎，等等，你知道他家在哪儿吗？不知道啊，你不知道吗？我也不知道啊。 那又不是我前女友。先去大使馆补办证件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你。 不用那么客气。对了，今天几号？11号。今天已经11号了。你睡了一天一夜。我是今天要回国的，我现在必须回酒店一趟，比赛已经结束了，那我不用着急，所以我们要先补办证件才能买机票啊，走吧。 OK, you're home. 这一路上太匆忙了，我还没有来得及问你的名字。我叫伊比亚，叫我伊娃就好了。谢谢你啊，伊娃。主办方把你的酒店都退了，一场同胞而已，只是举手之劳。谢谢。 其实我很好奇你的设计，能告诉我吗？你懂设计吗？当然，我是做投资和收藏的，也包括房地产。伊比亚，这一路上发生了很多事情，我现在思绪很乱，我的设计可能已经不属于我了。 只要你有 idea， 叫灵鸟。灵鸟。